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上次我们拆了4台这个内机回家，然后现在人家装潢差不多了，我们来把它装起来。有定频的，也有变频的。然后今天来教一下大家如何接啊，这个定频和变频有什么区别啊？小哥已经装好一台定频的了，这还有2台，这一台是变频的，比较新，科隆的。胡师傅正在定底板啊。等一会儿我们来研究啊，这位是孙大老板啊。哎呀，那不是这身价1000多万的呀？怪身价1000多万的。这个只是大了。哪有啊？这一台外机在这个下面是定频的，然后等会儿教你们这个定频的如何排空气啊。这台定频的搞好，然后等会儿变频的再教你们变频如何操作啊！今天这一期视频知识满满啊！视频就到这里结束。喂，胡师傅他40多岁了，他还说他是潜力股，我的个乖！这个花苞还不开，再不开马上就要跟头下。视死如虎，你还视死如虎了，我的个乖！还潜力股，40多岁的潜力股哦。指望胡师傅了啊！现在小哥系上安全带到外面来了，我们马上开始操作，教你们如何排空气啊。首先我们把这个管子，这是定频的啊，定频22制冷剂的，先把这个管子先把它接上去。管子接上去以后，先不要把它紧，这个粗的先不要紧啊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细的也给它接上去。细的接上去以后，直接用这个扳手，直接把这个细的给它紧到位，用扳手。紧的时候不要太紧啊，差不多就可以了。自己要有点感觉。然后把这个打开，阀门的盖子下掉。盖子下掉以后，我们用内录角。由于这个粗的刚才没有紧，现在我们把细的剪了，然后我们把细的紧过的这个地方，把这个阀门开一点点，这样粗的就会有气，粗的有气，等它有气了以后，这个3到5秒左右也可以，或者5秒以上也可以，然后把它紧紧。全部这回就紧到位了啊，也是自己凭感觉。紧完了以后，把2个阀门都开到底，让制冷剂循环啊。这样的话，空调排空结束就 OK 了，然后就可以接线就可以了。这是定频22制冷剂的才可以这样操作啊，如果是变频的必须要抽真空啊。等会儿我们下一台教大家如何弄变频空调啊。还有一个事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这个科隆啊，它这个接线柱用的比较廉价，所以这种廉价的这个是塑料的，塑料的这种我们紧的时候紧的紧紧就可以了，你别太使劲啊，太使劲这个塑料容易老掉，它冬天冷。这个塑料它容易紧裂了啊！以前遇到过人家紧裂的，我们就不好紧，它这个塑料的不太好。马上我们开始操作这台变频的，这台是变频 R410的制冷剂的，马上教大家如何操作啊！这个管子我们现在已经把它接上去了，2个管子接上去以后都用扳手把它紧到位啊！直接接上去以后紧到位，阀门不能开啊！我们管子全部紧到位了以后，把这个加热口，把这个加热口给它打开，然后开始抽真空，抽个20分钟。现在阀门是没有开的状态，然后把这个下掉，管子全部用扳手紧到位，开始抽真空，抽的是内机与连接管的空气，抽20分钟啊。我们这个真空棒胡师傅在里边准备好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管子已经接上去了，接到这个加热口这个地方，抽个20分钟就可以了啊。抽真空20分钟，
这20分钟我们就在这边看看风景吧，看看对面有个喜鹊窝。你看这棵树上这有个喜鹊窝呢，看这个喜鹊还在那跳呢，开心的很。今天太阳好。我们这种变频空调，或者是格力，或者是美的现在的它用的那种32制冷剂的，千万不可以像定频空调那样排空啊。就是变频有变频的操作方法，定频有定频的操作方法，这两种空调是完全不一样的操作方法啊。你不可以用这个变频的去用那种22的操作手法，那样是不可以的啊。如果是那种32制冷剂的话，就比较危险了，大家千万不可以那样做啊。排空只适合用于定频22啊，这种变频的和32制冷剂的必须要按厂家要求来操作啊。现在抽真空时间到了，我们把这个细管子的阀门稍微开一点点，然后再把这个真空棒下掉。好，关。好，然后把两个这个阀门全部开到底，让制冷剂循环，知道吧？这样制冷剂循环了，空调就可以了。变频空调如何抽真空，懂了吧？这个空调全部装好了，一共4台机器，2台定频的，2台变频的，操作方法小哥都教大家了啊。哦，看胡师傅又开始作秀了，在这擦机器啊，做事太认真啊。2台空调4台空调全部搞好，已经回来了。这一期讲的就是定频和变频有什么区别啊？这个32制冷剂除外，今天讲的是22和410制冷剂2种的区别。那32的有机会以后小哥再给你们讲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